你知道吗？在鸟类世界里，军舰鸟的求偶方式堪称一绝。今天咱们就来聊聊雄性军舰鸟求偶时喉部那红色喉囊充气膨胀的奇特现象。军舰鸟体型庞大，翼展惊人，飞行速度更是快得让人啧舌。但最吸引人的还是它们求偶时的独特行为。雄性军舰鸟喉部有一块裸露的皮肤，平时看着没啥特别，但一到求偶季节就大变样了。它们会大口吞入空气，让喉部的红色喉囊迅速充气膨胀，变成一个鲜艳的红色气球。这气球不仅大，颜色还特别红，能在空中保持很长时间。雌性军舰鸟呢，就会在空中盘旋，仔细挑选，找那喉囊最大、颜色最红、保持时间最长的雄性做配偶。这红色喉囊不仅是求偶的利器，还是雄性健康的标志。颜色越红，说明雄性体内的类胡萝卜素水平越高，免疫力越强，能更好的抵御疾病。所以，这红色喉囊就是军舰鸟界的健康证啊！军舰鸟的求偶行为不仅让我们看到了大自然的奇妙，也让我们对生物行为学有了更深的理解。下次再看到军舰鸟，别忘了欣赏它们那独特的求偶表演哦。